比起内奸，我也高贵不到哪里去。只要王兄也封我一个跟您一样威风的亲王，再赏我很多东西，我就不怕了。你如果不马上改掉你这娇弱忧愁的性命，你真的会死。居然想拿我的性命去换他们的江山地位，我刚刚这样对吗？刚才我表现的怎么样？吾乃大吴李王，乃大吴李王。别相信任何人，永远不会背叛我，只有你自己。辱孤者，杀无赦。5万两黄金买我吴国的内乱，止与不止，可惜你杀我。大吴李成公主杨莹参见大安国主。起驾。